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丰田旗下的车型，丰田 HiWer。 说到花儿，很多朋友对之了解少之又少，但说到雷克萨斯，相信大家都不陌生。没错，丰田 HiWer 的前两代车型是叫做雷克萨斯 RX， 也是非常受大家欢迎的豪华版 SUV。 而目前丰田第三代 HiWer 已经和雷克萨斯完全断绝关系，成为丰田旗下的一个独立紧凑型 SUV 品牌，而 HiWer 3也就是这个新品牌的处女作。丰田新车的车标也变成了一个飞鹰状，相比较以前的车标，这个看着就非常很有霸气感。丰田 HiWer 作为一款紧凑型豪华 SUV， 目的突出的就是豪华。据了解，新车长度为4720毫米，这个数据是要比奥迪 Q5 大一些的，但轴距仅为2660毫米，这样看来内部空间并不是很大，相比较同等级的欧美车系，空间上还是有点不足的。新款丰田 HiWer 没有雷克萨斯的纺锤型家族式前脸和箭形 Y 的日间行车灯，相比于现款 RX 系列，全新一代 HiWer 在整体细节上要更加精致。该车前保险杠在多个方向上都呈现出了不错的层次感，由于进气格栅功能弱化，所以前保险杠下部进气口尺寸加大，雾灯区域两侧也通过特征线勾勒。车辆尾部尺寸加大的后扰流板让整车尾部看上去更加厚重，而尾灯上方也通过特征线勾勒出了一个小扰流板的造型。动力上，丰田 HiWer 搭载2升和 2.5 升混动两款动力系统，两升四缸引擎最大输出为 113kW， 峰值扭矩 193N， 匹配 CVT 变速箱。 2.5 升发动机最大输出功率为 150kW， 峰值扭矩 240N， 还将有四驱车型供消费者选择。